今天吃点好的，喝点硬的，哎，全是硬货的。兄，今天来点灭了胃去。刚从俄罗斯搞过来一瓶雄酒，今天来那个，来，巴布洛奇，兄，啊，哪里办？来，兄弟，为了你的健康，半夜喝的，来一个烧鸡。哦，多多，富啊！哇，这一笔。